欢迎来到2016梦游酸酸乳超级女声超级演唱会第三场直播大 party， 全场倒计时开始。有请主持人天使策蛋组合。Hello， 王瑞，谢谢你的开场。哇、wow ！现场所有的朋友，各位晚上好。敢做敢为，想唱就唱，欢迎各位来到2016蒙牛酸酸乳超级女声超级演唱会的第三场直播大 party。大家好，我们是天使策蛋组合，我是策策，我是蛋蛋。没错，今天虽然呢下了一整天的雨，但是我们还是如期而至的跟大家相约了。是的。没错，那今天晚上呢同样也是由我们上一周佳姐是闪耀棒棒的人气王汪瑞带来的开场表演，不知道今天晚上汪星人们有没有信心把汪瑞再次送上人气王的位置，有没有信心？哇、wow, 所有的粉丝们，如果你也希望你喜爱的超女生能够在周六的总决赛当中和超级代表合唱，就赶紧为他投票了。其实之前呢有很多粉丝都在问说觉得票数有黑幕，怎么可能呀？或者是找不到投票入口，怎么会呢？以及为什么10点钟之后就无法投票了？那今天呢？在开场之前，我们要给大家一一的解释清楚，到底要如何正确的为你喜爱的超女生投票。好的，那首先在演唱会直播期间最重要的一个方式，
蛋蛋说一遍你绝对记得住，那就是赶紧下载芒果直播 APP。 是的，因为在我们的演唱会直播期间，芒果直播 APP 上会有一个2016蒙牛酸酸乳超级女生超级演唱会的人气阶段榜单佳节式闪耀帮帮榜，在我们边看演唱会的时候就可以边为你喜爱的超级女生投票了。那在我们的演唱会结束之后呢，我们当晚最高人气的超级女生将会获得周六全国总决赛与超级代表合唱的机会，同时也会在下周三的演唱会上优先发声。没错，因为10点的时候其实我们的演唱会已经接近尾声，所以这个时候我们的榜单已经停止投票了。那第二种投票方式呢，就是拿起手机扫描蒙牛酸酸乳包装背面的二维码，赢取超级币，为你支持的超级女生投票再人气。当然如果网速不快的网友宝宝，其实可以用手机来编辑选手编号加姓名发送到10669588820，答三题抢得快乐编码2016，将会获得苹果笔记本电脑一台。没错，第四种投票方式就是打开湖南 IPTV 上海 IPTV， 点击超级女生的投票页面，为你喜爱的超级女生投票，送一朵花就可以增加10人气。当然除了以上几种方式，还有一种就是每周三的晚上来到我们的湘江9号来参加我们的超级演唱会，让你们的偶像亲耳听见你们的尖叫声。没错，本场演唱会还是要感谢由林脂肪才购唱的蒙牛酸酸乳购唱独家冠名。蒙牛酸酸乳购唱6种乳酸菌发酵，不添加防腐剂和色素，林脂肪才购唱。由敢做敢闪耀炫白白白有一套买佳洁士助超女一臂之力的佳洁士赞助，由双镜头长续航2K屏助力超女脱颖而出的荣耀 V8 手机特约，由一号不藏美的让你飞起来的原装进口华映卸妆水合作赞助，感谢我们的金主大大们。当然除此之外还要感谢我们本次演唱会的承办方湘江九号及协办单位长沙市滨江新城建设开发有限责任公司的大力支持，如果没有你们，我们就没有这么好的场地来看我们的演唱会了，谢谢各位。是的，其实每一场演唱会的举办对于我们两个来讲都是既兴奋又有一点小遗憾的。没错，因为每一场演唱会的到来就意味着我们的身边会缺少两位超级女生。是的，在上周的总决赛当中，张雨佳和李大飞遗憾地止步在了全国17强，但是喜欢她的粉丝们，我看到今天美妮也有来到现场，千万不要失望，因为接下来他们还会来到这里做返场表演。那超级演唱会呢，其实就是我们偶像和粉丝的一次近距离的互动的演唱会，不单有好听的歌曲，同时也为大家谋取了非常棒的福利，就是零距离的可以跟我们的超级女生互动。没错，记得你们刚才进场时候的那一张带有编号的门票，就是可以获得幸运的神器，没准儿今天晚上那个幸运就会降临在你的头上。而且别忘了今天晚上我们最后还有神秘大奖，不只有手机，这一次还有电视。真的吗？所以各位朋友一定要坚持到最后，很有可能大奖就会是你的。没错，大家都知道在我们超级女生的全国总决赛当中呢，我们的超级女生们分为了红白蓝三个战队，那今天晚上呢，我们的超级演唱会也要延续总决赛的我不是一个人在战斗的理念，将超级女生们分为三个战队来为大家进行表演。那不知道各位今天想听到哪个战队优先发声呢？你们想支持哪个战队？哪一队？蓝队、白队、红队。好，各位一个一个来都有机会。是的，接下来让我们首先有请蓝队的选手19号酷酷甜心 girl 黄熙媛带来歌曲 Baby。 有请。Hello， 大家好，我是蓝队的19号 Rita 黄熙媛，今天为你们带来一首 Big Band， 贝贝。안민단눈에감가지 Sharks baby， 한개세종의 Hair White Sharks baby， 사람면지순여지 Sharks baby。눈부셈 baby， sunglass baby， 조시니마시냐허냐스내게비가좀글루다서냐스내게 We are in your so dangerous baby， 산이좀 baby， 가초블론 baby， baby baby 지금저나마아름다워주래도시간이지나도내가손릴수있게 Whoa。Baby, baby, 넌
난 그대로 영감한 해 사슴 같은 예쁜 누나의 princess 난 이번 고비어 늦게 너무 심해 미친 거 아니까 자유민 특이해 특이해 내게 완벽한 그대여 나의 뮤즈 우리 둘이 평해 원조 산지네 너와 몸이 완전 착착한지네 여왕 흰 웃음을 다 쏘셨네게 표지 않아 베베 오구 파티 오 베베 베비 베비 지금처럼 나 아름다워주대도 시간이 지나도 내가 솔리수에게 베비 베비 너 신나지마 이긴 적이 나 위해 그 모습 그대로 능근히 너 영야망해 샷산다 샷산다 코앞에 yeah 우리 코앞에 하하 yeah 찹쌀떠 찹쌀떠 코앞에 yeah 우리 코앞에 하하 yeah 谢谢你们谢谢黄熙媛有请21号直男收割机邻家乖乖女金文馨带来歌曲《就是爱你》。Hello， 大家晚上好，就是爱你们。就是爱你，爱着你，放在你手心，灿烂的幸福全给你。有请十二号选手，一个简单纯粹的韩流小公举何美妍带来歌曲《世界末日你不在我身边》。大家好，我是十二号何美妍，
然后我今天想给大家带来一个不一样的舞台，所以我请来两位嘉宾，一位是大家都知道我在二十强里面的好朋友李大飞，然后第二位也是我的粉丝们都知道的百强的选手李墨轩，我们都叫他飞机。然后今天唱的这首歌《世界末日你不在身边》是李墨轩他自己作词作曲，然后对于我们三个人来说都比较有个特殊意义的一首歌，所以希望可以送给大家，然后大家好听好谢谢。那么他们可能还在戴耳返，所以大家掌声请他们上台好吗？谢谢你们。李大飞、林墨轩，大家好。喂，希望大家可以静静的享受。
接下来有请零一号乐天派小魔女周吉芳带来歌曲《爱我的请举手》。爱我的，请举手。爱我的，请你点点头。爱我，请举起左手。等等，再等呀等，该发生的没发生。等等，再等呀等，再完美也不完整。等等等，闷闷闷，等等等，慢吞吞。到美梦成真，快乐也不兴奋。等等，再等呀等，青春变成鱼尾纹。等等，再等呀等，失去灵魂的标本。等等等，闷闷闷，哦，等等等，慢吞吞，哦，这十分一脸诚恳，不如给我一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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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又一个热吻。爱我的，请举手。我的，请你点点头。爱我，请举起左手，左手。我爱的，请举右手。哦哦，爱我的，说出口。爱我的，请你说出口。爱我，就请说。哦哦哦哦，有时候一次不足够啊。爱我的，请你点点头。爱我，就请举左手，左手。我爱的，请举右手。哦哦，爱我的，说出口。爱我的，请你说出口。爱我，就请说。我吼，我吼，有时候一次不足够啊，有时候一次不足够啊。谢谢大家，谢谢周吉芳。接下来有请零七号鬼马少女第一大精灵强东岳带来歌曲《龙卷风》。我不能再想，我不能。
后缺。接下来有请十七号选手超级女团带来歌曲《女团守则》。Hello， 大家好，我们是十七号超级女团。今天天气不是很好，然后来到现场支持我们女团的粉丝们，你们今天身在哪里？辛苦你们了。然后这一周比赛我们还会继续为你们送上我们的第三首原创作品，希望你们能够多多关注我们，谢谢。谢谢，谢谢。哇哦！谢谢我们超级可爱、超级有活力的超级女团，请下台休息，谢谢。哇，谢谢你们！同时，我们要有请刚才演唱的所有的超级女生们上台。来，有请刚才演唱的超级女生们。哇，尖叫声！来，有请我们刚才演唱的所有的超级女生们，刚才大家的表演精不精彩？哇，听这呼声我就知道今天晚上大家真的非常非常的嗨。今天蓝队特别给力，对不对？是谁最给力？你看，哎，我发现这边就真的没有声音，因为我们肯定是支持白队和红队的，对不对？啊，所以一会儿大家准备好自己的尖叫声啊！红队和白队也即将上场了。那接下来让我们有请蓝队的选手，十九号黄希元，二十一号金文馨，还有十二号何美妍，零一号周吉芳以及零七号强东岳返场，跟我们一起来互动游戏。有请！哇！哎呦！
来吧。怎么样？来。哇，现场都已经沸腾了。好，所有的朋友们，此时此刻到了我们今天晚上非常关键的时刻，我们要第一次来查看现在的佳杰士闪耀帮帮榜，看现在谁排在第一位，请看大屏幕。来，佳杰士闪耀帮帮榜，哇，就是我们身边的黄熙媛，恭喜黄熙媛，现在是46万票的人气啊，暂时领先。怎么样啊？开不开心 ，Rita？ 这是我第一次这么惊恐的发现我自己在第一，是吧？哎，要保持好不好？对，大家赶紧啊，投票，因为很容易有后面其他的超级女生赶超他们。是的，那接下来，接下来就让我们来玩一个游戏，跟粉丝互动的游戏，好不好？我们现在这个游戏呢，叫做“敢作敢搬”。花样搬腕子大赛，太接地气了吧，搬腕子。那这个游戏怎么玩呢，瑟瑟？哎，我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游戏规则。首先呢，我们要请各位偶像在1到1050的数字区间任意选择一个自己喜欢或者觉得幸运的数字。来，我们先开始选择吧。好，首先何美言，1到1050，你觉得哪个数字最幸运？13号，13号有没有？在不在现场呢？好，赶快上台来。接下来，强龙月，07有没有？好，上台。周启峰，我就叫刚才给我送花的这个好了。哎呀，刚才送花那个，麻烦再来吧。上来吧，来，蚊子，21号，21在不在？21号有没有？有吗？没有要换喽。好，再换一个。8号，8号在吗？8号在吗？8888，对不对？好，上来吧。好，最后黄熙媛，你的选择。我就选我的号数吧，19号。19号有没有？有吗？好，好，来，我们请所有的粉丝站到被叫到的超级女生的身边。来，现在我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游戏规则，其实非常的简单。我们对战的双方需要手持够唱，手腕交叉来扳手腕，手手不允许离开桌面，力量强大者获胜。那我们是车轮战，挑战到最后的就是胜利者，就可以获得全球音乐家运耳机、维士顿耳机一副，其他的所有的参与者也都可以得到我们的超级女生大礼包。所以今天晚上到底谁会是大赢家呢？其实今天这个游戏有很多是幸运的因素，刚才讲了我们的超级女生要选择一个幸运的数字，因为呢这个游戏中如果是男孩子可能比较有优势会掰胜，对不对？所以为了展示今天我们上场的这位男孩子，只有一位吗？来，请你首先把后面的这个桌子搬到前面来。来，我们给他让一个位置啊，自己可以吧？哎，我也是力大无比啊！来来，我们让他竖过来。宝宝的宝宝。哎呦哎呦哎呦！哎，我觉得不出意外的话，今天这位帅哥可能……哎呀哎呀哎呀！哎呀，你不行啊，帅哥！我要把我的话收回，他不一定会胜。来，我们让他竖着啊。好。OK， 好嘞。车轮战啊，首先我们数字靠前的周继芳，你的粉丝在哪里？好，还有接下来下一位是谁？周继芳。好，强东岳的粉丝。来，强东岳，其实我还没有了解游戏规则，可以再说一次吗？来，我们两位手持够唱，来，手腕交叉，来，一瓶就够了。好，交叉了啊，来贴紧我们的手肘，不能离开桌面。超级女生们，给你们的粉丝开始加油，我们准备一下啊。等一会儿，这怎么抖什么呢？哎，你让着他点吧，我感觉他可能对吧，他现在手抖的没吃饭，一天没吃，让着点啊。来，准备，周继芳和强东岳，你们要给他们加油啊。3、2、1开始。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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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加油加油，胜负即将揭晓，是吗？加油加油加油！哎呦，哎呦，哎呦，拜！力挽狂澜中，哇！好，恭喜我们这位粉丝胜出。等一下，我觉得应该男的跟男的班，女的跟女的班。我们在场有几个男的呢？对呀、他俩班吧。
Wait, really? 是吧？方便问一下吗？Are you a boy? 我是女生啊。你看看黄熙媛、哎，你说尴不尴尬？黄熙媛的 Rita， 你怎么回事？公开挑衅吗？这是我错了。人家周琦放不开心了啦。Sorry、对呀、啊，尴尬死了啦。没关系啊，接下来要对战的是应战。不行了，不是你了，你的粉丝了。来来，两个女生之间的对决啊！加油，梦梦，加油！哎，我说一句比较重要的事情啊，看班万子是一件事，重点赶紧去芒果直播 APP 为他们投票啊！黄熙媛的粉丝一定要继续坚持，来准备两位，拿起我们的购唱，零脂肪的才购唱啊！来准备，哎，靠中间一点，靠中一点，它会掉下去的啊！准备，三二一，走你！哇哇哇哇哇！哎呦！周琦芳的粉丝轻松胜出啊！周琦芳，你刚刚说什么？宝宝，你秒输，好吧？我说他好棒，是吧？厉害！我一直以来演唱会今天第三场，我每一场游戏都是垫底。来来来来，给大家看一下正脸，叫什么名字、啊？排骨，谢谢大家。排骨，好，谢谢排骨。排骨，谁敢应战？下一位要对战的是蚊子的粉丝，敢不敢？哎，我有主动请缨的，对不对？好，你想留到最后是吧？先消耗一下他的体力，笨，来。蚊子粉丝，粉丝准备小点，哎，小点加油！他先握上手了啊，来，友谊第一，握好我们的零脂肪菜够唱的蒙牛酸酸乳够唱，准备。文字记得给他加油啊、哦！周琦芳呢？哎呀，要加油啊！准备，三二一，走你！哎呀哎呀，哎呀！轻松胜出，我不敢相信呀！我知道你尽力了，家里是开五。最后一个，我跟你讲，这样，压力大吗？现在周琦芳的粉丝，你说什么？我说我让他赢。那这样好不好？让排骨两只手，你一只手，可以不？两只手，可以。可以。好嘞，来排骨两只手上来，加油加油啊！哎，今天的第一轮的终极一掰啊，看看谁最后会获得我们今天的大奖，耳机一副啊，准备。他们现在还在想要如何握这个蒙牛酸酸乳够呛。准备好了吗？可以了啊！哎呦，已经开始抖动了。哎呀，哎呀，还没开始呢。干嘛呀？就已经把力气都用光了。才是个比赛而已，何必呢？来来来，准备啊，休息一下。来，准备，两个人手握起来。让我一下吧。三二一，开始！哇，加油！真的好大家。哎哎哎，哎呦！哎呀，太激烈了吧！这也，胜负难分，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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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这样好不好，哥哥？我跟你商量一下，我们排骨其实之前已经迎战了四位了，对，好不好？女孩子让一下他，今天大奖就给他，可以吧？谢谢大家！恭喜我们的排骨获得了我们的全球音乐家御用耳机维士顿耳机一副。其实重在参与的。没错，所有的超级女生的粉丝都是一家。主要是为谁而来的？哎，何美妍对吧？是。好，那恭喜我们今天周琦芳的粉丝排骨获得了我们今天的耳机。没错，维士顿御用耳机，同时我们所有参与的粉丝也都获得了超级女生大礼包。来，请我们的工作人员把我们的礼包拿上来，感谢各位一直的参与。来，谢谢你们哦。来，让我们的超级女生们亲自送给他们的粉丝，我要来给大家展示一下。请看我们的超级女生大礼包当中还是不变的礼物，佳洁士牙膏，佳洁士牙贴。哎，你们知道我的牙为什么这么白吗？就是因为用了佳洁士。还有花印卸妆水。好，恭喜以上的粉丝，谢谢你们。麻烦下台稍微休息一下，接下来的时间交给我们的超级女生为自己拉票。是的，谢谢谢谢，麻烦到我们的舞台右侧下去稍微休息一下，谢谢。谢谢我们的粉丝们。谢谢，来，接下来是我们蓝队的时间，请我们蓝队所有的超级女生为自己的队伍加油，好不好？拉拉票。
队长带我们。好，我们先来喊一遍我们的口号。蓝队来blue blue 刀枪不入，蓝队无公害，闪闪惹人爱。哇，好的，那今天既然给自己拉完票呢，我们蓝队还是要给大家送一个福利。是的，接下来让我们大屏幕滚动起来，让我们蓝队的朋友一起来喊停。哎，今天这位被喊停的粉丝呢，不知道会获得什么啊？来，准备，大家商量一下啊，喊停哦，停。让我们恭喜844号粉丝获得了由湖南 IPTV 提供的4K 机顶盒以及湖南 IPTV 会员年卡大礼包。这次会结束之后，可以凭身份证和门票来领取。是的，感谢我们 IPTV 的金主大大为大家提供了这么丰盛的奖品。那接下来还有其他的惊喜在等待着大家。如果你喜欢的话，一定要去我们的湖南 IPTV 专区为他们点赞。当然呢，我们在这里也感谢蓝队，如果你们支持他，包括我们现在还在网上观看直播的网友宝宝们，如果喜欢他们，赶紧去芒果直播 APP 上，在佳节式闪耀帮帮榜为蓝队投票，而且呢，还可以通过屏幕下方的投票方式，抓紧为他们投票。没错，抓紧时间，接下来让我们有请白队为大家带来精彩的表演，让我们有请05号清新系空灵歌手王瑞带来歌曲 Blank Space， 有请王瑞。Hello， 大家晚上好，我是白队的队长，五号，瑞哦，王瑞。Cherry lips, crystal skies, I could show you incredible things. Stolen kisses, pretty lies, you're the king, baby, I'm your queen. Find out, will you want be that girl for a mouth?The worst is yet to come. Oh no, screaming, crying, perfect songs. I can make all the tables turn. Rose garden filled with thrums. If you second guess, you're like, oh my god, who is she? I get drunk on jealousy, but you come back each time you leave. Cause darling, I'm a nightmare, just like a daydream. So it's gonna be forever, oh it's gonna go down in flames.Tell me when it's over, if the high was worth the pain. Got a long list of those lovers, I'll tell you I'm insane. Cause you know I love the players, and you love the game. Kiss me on them reckless, we'll take this way too far. It'll leave you breathless, oh with a nasty scar. Got a long list of those lovers, I'll tell you I'm insane.And I'm rich in boys, only one love if it's torture. Don't say I didn't warn ya. Boys, only one love if it's torture. Don't say I didn't warn ya.谢谢汪瑞，接下来有请03号萌系自来卷学霸歌林方圆带来歌曲 All I Ask。 Hello 大家好，我是206超级女生03号方圆，今天带来一首 All I AskMy heart at the door, I won't say a word. They've all been said before, you know. So why do we
just play pretend. Like we're not scared of what's coming next, or scared of having nothing left looked at. Get me wrong, I know there is no tomorrow. Oh, I ask is if this is my last night with you. Hold me like more than just a friend. Give me a memory I can use. Take me by the hand. Out is a. Cause what if I never love again? I don't need your honesty. It's already in your eyes. I'm sure my eyes, they speak for me. No one knows me like you do. And since you're the only one that matters, tell me who do I run to? Look, don't get me wrong, I know there is no tomorrow.谢谢方圆，接下来让我们有请零九号火星少女二次元歌姬圈九带来歌曲《好想大声说爱你》。Hello， 大家好，我是零九号圈九。给大家带来一首歌，来自《灌篮高手》的《好想大声说爱你》，希望你们喜欢。眩しい日差しを背に走り出す街の中、叩かれたいつものように肩を、君に夢中なことにわけなんでないのに、その胸壊して
take you away. Woo! 谢谢，谢谢春九。接下来有请零八号国民女友可爱台妹于自云带来歌曲 PS 我爱你。Hello， 大家好啊！是不是很久很久没有听我唱抒情歌了？接下来带这首阿琳的《P.S. 我爱你》，希望大家喜欢。想要成为你的眼，把最美的风景收进你的心中。我想要成为你的手，好让我从现在到以后占有你温柔，一刻不放过，恨不得把明天没收，让你永远不会变动，专注地爱着我。我爱你没有保留，我爱你就到最后，有些人值得等候，有些悲伤值得忍受。我爱你不是冲动，生命尽头分着你掌控，只要你记得我们那么爱过，太阳不会放弃天空、哦、哪怕你不再属于我，我会在不同的窗口给你拥抱。我爱你没有保留，我爱你就到最后，有些人值得等候，有些悲伤值得忍受、哦、我爱你不是冲动，生命尽头分着你掌控，只要你记得我们那么大家，我是八号选手于自云，希望大家支持白队，谢谢。谢谢于自云，接下来让我们有请十五号，一首行走的民谣，袁子怡带来歌曲《我真的需要》。现在我觉得有些孤单，被爱的自我也有些心酸，没有爱也没有存款呐、啊，只有去幻想才能感到一丝温暖。每天早晨我数一二三，爬起床来看见阳光灿烂，大街上落叶纷纷，商店里放着怀旧的歌曲。我现在真的需要，我真的需要你。当夜晚降临，繁星满天，我灵魂的影子靠在那个长架，没有脸也没有心脏，在长安街上像朵苍白的花。我凭实际脉血液的流淌，就像昨夜漫长冷漠的细雨。我睁开眼，许多蒙在眼前紧闭。现在我真的，我怎么真的，我真的真的需要，我真的需要你。
疲惫地回到家里，躺在床上听着收音机里的浪漫，回忆着过去的幸福，呢喃着现实的渺茫。爱情是放在兜里的一颗炸弹，生活像煎饼，心破烂不堪。现在我不再需要啤酒和上帝，现在我真的我真的我真的特别需要，我真的需要你。我真的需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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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需要你，我需要你，需要你。呜！谢谢。哇哦，谢谢我们的二哥袁子怡，当然也有请我们刚才演唱完毕的超级女声汪瑞、方圆、圈九、于思云上台跟我们一起来玩游戏。